不知道最近你有没有关注李玟去世之后的一系列的风波？这场巨大的生命悲剧的背后啊，似乎还隐藏着无数的纠葛。我们在查阅李玟资料的时候呢，留意到一个看似不起眼却举足轻重的人——二姐李思琳。二姐呢，是李玟的经纪人，离过婚，没孩子，多年来专心打理妹妹的工作和生活，在圈内被称为“姐妹花”。李玟去世第六天，二姐接受 TVB 的采访，记者问起李玟的婚姻状况，二姐是这么说的：“佢而家瓜咗就冇得嚟嘅。officially 就系、应该唔系离婚咯。大意是啊，翻译成普通话就是人走了没得离，应该是没有正式离。我当时听到觉得有点疑惑，因为瓜佐在粤语里的是去世的，不友善的说法。”类似于我们说这个人死了，歇菜了，没得救了。为此啊，我特意找了好几位说粤语的朋友请教，他们都说这个词儿呢，一般是用来形容不熟的或者自己很讨厌的人。李玟的二姐怎么会用这个词儿来形容自己的亲妹妹呢？没过多久啊，我们都看到，她们姐妹俩争吵的音频呢，就在网上出现了。Nancy 由朝到晚喺度 complain 紧，佢住紧巴，佢话而家系我俾钱噶，6个数字啊！你觉得好平啊？呢个系香港嘅其中一个高嘅住宅区啊！大意是啊，李玟说呢，说这个二姐呀，经常跟她抱怨，说自己找的住所太差了。听李玟的描述呢，她给找的是香港的高级住宅区，月租金是6位数。那么与此同时呢，我们看到二姐呢也不顾及粤语区的这个文化啊，在李玟的丧葬期间呢就穿红戴绿，而且呢在接受采访的时候甚至还会面露笑意，所以她的这种不当行为也上了热搜，引发了质疑。私人已逝，所有的恩怨其实都成了罗生门。但是，我想大家看到这样的新闻，心里难免会有很强烈的感受，就是，也可能，压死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是李玟对家人的绝望，甚至呢，我们可以用一个更直接的词语来形容，就是李玟遭遇了家庭式的 PUA，在长期的家庭的 PUA 当中，她的生命力越来越衰弱，最终走上了绝路。大家好，我是清音，我是一名前央广的广播电台节目的主持人。我曾经用了16年的青春啊，在夜色电波里帮助过全国上亿的听众解决心理学的难题。同时呢，我还是一名从业已经超过16年的家庭治疗学派的心理咨询师。这些年一直在从事我所热爱的心理学的工作。同时呢，我还是一名心理类的畅销书作家，迄今为止已经出版了8本著作了。所以今天啊，我主要是想从心理学的角度来带你认识什么叫做家庭式的 PUA，以及我们应该如何应对。希望接下来的心理学的分析能够给你带去一些帮助。首先，我们来看看什么是 PUA，Pick Up Artist，就是搭讪的艺术，本意是和喜欢的人交流的艺术。但是在传播的过程当中呢，我们说随着这些年大家都在讲 PUA，PUA，它越来越成为一个负面的词汇啊，尤其是被一些什么泡学网啊、什么教这个男孩子怎么搞定女孩啊这样的情感的课程当中呢，最终它变成了一种情感操控的技术，甚至是邪术啊。但是在这儿呢，首先啊，大家千万不要认为 PUA 只发生在两性之间，其实。在家庭这个群体当中，PUA 这种现象是占比最大的。父母对孩子，尤其是兄弟姐妹之间，会有着非常隐蔽的家庭式的 PUA。我们就拿李玟和二姐来说啊，其实我们会发现这姐妹俩长得挺像的，爱好也很一致。当年李玟出道之后呢，二姐也去参加唱歌比赛，但是失败了。那么这些年呢，二姐也有借助妹妹的资源上节目唱歌，但是反响都平平。所以你看，同样一个家庭的姐妹都想当明星，但是这个境遇却如此不同。所以她跟二姐之间真的会没有芥蒂吗？具体情况我们外人当然不得而知啊。但是随着二姐的这些表现频频翻车，就让人不得不多想。前几天呢，李玟生前指责蓝台节目的录音也曝光了。记者找二姐核实。
二姐回应说，我们还在失去亲人的痛苦当中，需要时间和空间。但是紧接着呢，就被港媒爆出了二姐即将亮相唱歌的一个节目，而且唱得非常的活力四射，开心极了。嘴毒的港媒呢，就把李玟质疑节目的画面和两姐妹开心大笑的照片拼在了一起，搭配了超大的标题，李玟遭好声音侮辱，二姐今夜亮相这节目，身后原因曝光。除此之外呢，在另外一期节目当中，我们也看到有一个片段啊，就是李玟自己说为什么叫 Coco 呢？是因为家里有一个小狗叫 Coco， 那是二姐的小狗，所以呢，她在家里也被叫做 Coco。 这让我想起了娱乐圈的另外一对姐妹花，就是大小 S 啊，她们也是从小生活在贫困的家庭，跟母亲相依为命，小小年纪呢就出来挣钱养家。跟李玟同样是三女儿的小 S 说，跟姐姐大 S 在一起就有伴君如伴虎的感觉。我记得某一档节目上啊，我亲眼看到小 S 夸大 S 说，你怎么那么上镜呢？你怎么那么好看呢？大 S 淡定地回怼说，这你也要比吗？姐姐从出生到现在不是一直都比你漂亮吗？你到底想要翻盘到什么时候呢？你可以等到我80岁的时候，说不定那时候我就输给了你咯。全场爆笑，只有小 S 哭笑不停，语无伦次的直呼真没人性。我们总以为兄弟姐妹是手足血亲，相亲相爱是理所当然的。但是啊，心理学大师弗洛伊德打破了我们这个幻象。他说，孩子们互相不和睦，这才是家庭的常态，因为他们原本就是竞争关系。尤其是家庭资源比较有限的时候，较为强势的那个孩子就会不自觉地吃掉那个较弱的孩子来填补自己的内心。当然这个吃掉是打引号的啊。很多兄弟姐妹呢，之所以能够和平的相处，其实是在于父母的家庭教育或者说是高压的控制。当然很显然，李玟的母亲没有做到。李玟是一父子，提到母亲最常说的词就是很内疚。她觉得妈妈很辛苦。她曾经说过，说妈妈从小教我们要孝顺父母，不要辜负了妈妈。所以我从来没有一刻不努力，也没有一分钟懒惰，就是希望我的成功能够带给妈妈幸福。这个场景有没有听上去非常的耳熟？要不是因为你，我早就怎么怎么样了，我这么辛苦，你怎么还不孝顺？这些牺牲式的苦情教育在家庭当中实在是太常见了。奇葩说的辩手黄执中曾经讲过一个鱼头妈妈的故事，说有一个妈妈啊，每次吃鱼都把肉留给孩子，自己吃鱼头，临终前才跟孩子说，其实我一点都不喜欢吃鱼头。小的时候听到这个故事会觉得哇好感动，长大之后会觉得这个孩子也太难了。换位思考一下，如果你是这个孩子，妈妈在临终前告诉你这样一句话，你是什么感受？大概这句话会压死你一辈子吧，你一辈子都会觉得实在是对不起妈妈吧。之前有一位 PUA 大师就曾经说过，引发愧疚感是击破对方心理防线最关键的一步。他背后的潜台词是，我的痛苦都是你造成的。背负着这种内疚感，很难让人拒绝，很难让人说不。所以为什么有的人愿意无条件地为家人付出，明明其实内在小孩非常的愤怒，但是还继续被家人吸血呢？是因为在封闭的亲密环境里，这种以爱为名的 PUA 已经深入到了潜意识当中，以至于当你想要质疑的时候，你都会为自己有这样的念头感到更加的自责。所以啊，这是我们首先识别 PUA 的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特征，就是只要你跟他在一起，你就觉得对不起他，他的说话，他的做事都是在让你觉得你在他面前好羞愧，好对不起他，好亏欠他。那么请记住，不管这个人是你的领导，还是你的男女朋友，还是你的父母，他其实都是在对你进行 PUA。 那当然，如果这个人是你的兄弟姐妹的话，那这不就是遭遇了家庭式的 PUA 了吗？那为什么会说到这个话题呢？家庭式的 PUA 非常可怕的一点在于它非常的隐蔽，很多人都是活了几十年才突然发现，哦，原来我的兄弟姐妹，我的父母，不是像我想的那样那么爱我和在意我。
韩国综艺有一个片段，一对兄妹因为泡面里放不放鸡蛋产生了争执，决定给妈妈打电话求证。妈妈说，当然要放啦，鸡蛋是代替肉的。妹妹愣住了，委屈地问，那为什么我没有？从事心理行业十几年，这样的例子实在是太多了。有些人没发现，有些人已经觉察到了，但是却很难从这场家庭的噩梦当中挣脱出来。每次遇到 PUA 的事件，旁观者呢都是恨铁不成钢，他对你这么差，你为什么不赶紧离开？但是这恰恰是 PUA 最大的悖论，就是受害者离不开加害者，好像施虐和受虐成了一段非常稳定的关系。 PUA 的逻辑呢是这样的， PUA 的人会对被 PUA 的人会经常给他们传递这样的信息，我为什么对你不好呢？我其实对你不好是为了你好，因为你太差了，除了我之外不会有人再要你，我的痛苦都是你造成的，所以呢你要改哦，我要一次一次的说你，直到让你做得更好。这个逻辑啊，能让失控者的行为完美自洽，而被 PUA 的人则会陷入到一个心理圈套当中，那就是我这人太差了，我太糟糕了，要不是他要我根本就不会有人看得起我，这一切都是我的错，我只有绝对的服从，我按照他说的去改，我才配得到爱。这就是 PUA 最可怕的地方。所以在这儿呢，我教给你识别 PUA 的第二个主要的特征啊。刚才我们说了第一个特征是什么，让你觉得跟他在一起很内疚，很对不起他，对不对？第二个特征是让你跟他在一起觉得自惭形秽，觉得自己真的差劲极了，就是制造这种羞耻感。那 PUA 虽然真的非常的可怕啊，但是我们也并不需要谈虎色变，因为心理学嘛，就会教给你应对的方法。可能你曾经被某人 PUA， 不管这个人是你的领导还是你的家人，但是你已经长大了，你有能力识别并且挣脱他所带来的阴影。首先啊，我们来看看摆脱家庭式 PUA 的第一步，就是你要明确跟家人之间的边界，要学会尊重自己内心的感受。心理学上有一个名词叫做非爱行为，指的是以爱的名义对自己最亲近的人进行一种强制性的控制，让他按照自己的意愿去做，其实这是一种非爱的掠夺。以后啊，你只要遇到不合理的要求，哪怕这个人是你的父母或者你的兄弟姐妹，你也可以不急着答应他，你会在心里想，他的这个要求我不舒服，那首先我要把自己的不舒服告诉他，比如说我现在正在上班，你非要让我放下工作回去陪你，而且没有什么大事，一次又一次的这么操控我的情绪，那我就要告诉你说，很抱歉，我现在在上班，等我下班之后再处理，可以吗？你可以自己安静待一会儿吗？再比如说，我们都知道很多的女孩子就像是电视剧里演的那个樊胜美，对吧？就是总是为自己的兄弟姐妹一味的付出，而且父母总是还会不断的去要求她。那么当你再遇到这样的事情，你觉得自己心里面很不舒服，你就要明确的告诉你的父母说，很抱歉，我的能力是有限的，虽然你们希望我对我的兄弟姐妹全部的包办代替，一切都为他们考虑，但是我做不到，因为我首先要先考虑一下我自己是不是能够承受。所以啊，当你再遇到家庭式 PUA 的时候，首先要想，这个家人他这么要求我，他的目的是什么？他真的是为我好吗？他有考虑过我的感受吗？有考虑过我的需要吗？他到底是真的希望我好，还是在操控我呢？当你想明白了这一点，你也就知道该怎么做了啊。当然，如果说你觉得你的家人就是在操控你，你就可以像我刚才的做法，第一，告诉他你的感受，你告诉他你这么做让我很不舒服，其次呢，告诉他我不想这么做，进一步去拒绝。而且在拒绝的时候呢，不要担心说我这么做我的家人会失望，他们会难过，失望就失望吧，难过就难过吧，他们习惯了就好了，至少他们知道你是一个什么样的人，你的底线在哪里。第二步，改变归因的方式，构建客观的自我评价体系。什么意思呢？很多容易被 PUA 的人啊，其实都是内心的自尊感非常非常的低，比如说当面对别人的批评的时候，他会不加甄别，会内向归因，会认为说，是啊是啊，他们说的很对，就是我不好。这种思维千万不能要。我们每个人都是独一无二的，
都是有优点有缺点，没有人有资格这么去对你的做法评头论足，对你进行评价。所以呢，你要有自己对自己的客观的价值判断。我们没有那么好，但是我们哪有那么差。第三步呢，就是提高自我效能感，确认价值感。自我效能感是一个心理学上的名词，它说的是人对能否靠自己达成目标的自信的程度。翻译成大白话就是，哎，你信不信自己能行？听起来有点陌生啊，但是却和我们的人生成就有很大的关联，是促进我们往前走的关键的力量。因为你相信你自己能行，你就会不断地挑战自己，而完成了一个目标，就会反过来强化这种自我效能感。大家一定记得有一部电影叫做《出水芙蓉》，对不对？在《出水芙蓉》当中有这样一个片段啊，那个老师呢不断地提醒这些水上芭蕾的女演员说，一定要挺起腰杆，看我长得多美，人人都爱我。我在给我的很多学员讲课的时候，我也经常告诉他们，我说你知道自信怎么来的吗？自信其实是需要自信感，而这种自信感是拔地而起，是凭空而来的。其实啊，这个方法呢，我在我自己的生活当中也经常会用到。我的很多学生经常跟我说，说青青老师，我很羡慕你有勇气创业，我很羡慕你把生活的方方面面都打理得很好，我对我自己的生活很不满意，比如说想辞职啊，又不敢啊，等等哈。其实熟悉我的粉丝都知道，我在年轻的时候也曾经有过迷茫期，但是我是不允许自己一直陷入到内耗当中的。所以呢，我有一个人生信条哈，我经常讲，我经常说，我说女孩子不是什么撒娇的女人最好命，行动力强的人才最好命啊。所以呢，我每当陷入到焦虑或者是低落的时候，觉得自己不够好的时候，我会怎么做呢？马上行动起来，因为我会觉得，哪怕做错也好过错过，对不对？即便做错了，你不是也有经验了吗？但是逃避那就太亏了。所以怎么办呢？当你又被你的家人说不行，这也不行，那也不行，又没有自信了，你就从最简单的计划开始做起，在一次又一次向自己发起的挑战当中，不断地去评估自己，自己有哪些优点，有哪些优势，有哪些天赋，一遍一遍地确认自己的能力，那么慢慢的价值感和自信心就建立起来了。而且啊，你一旦确认了自己的高价值感，任何的 PUA 都不会再随意的操控你了，因为你知道你值得拥有更好的人生。最后啊，我告诉大家一句话和一个公式。首先呢，这个公式是我在课堂上经常教给我的学生们建立自信的一个公式，你可以把它记下来啊，叫做目标感加成就感等于自信。哎，也就是你怎么建立自信呢？你先给自己设定一个小目标，这个目标是你跳跳脚就能够着的，然后呢，你够着了，你就有了成就感，对不对？你就有了一点自信，下一次还这么做啊，目标感加成就感等于自信，自信就会这样慢慢的累积起来，这是一个赢得自信的公式。那最后呢，我再跟你分享一句话，亲爱的，一个人不是因为优秀了才自信，因为优秀都是相对的，你要记住，一个人是因为自信了才会优秀的。好了，我们今天这期节目就到这儿，希望可以帮到你。后续呢，我还会在我的频道做更多的关于心理学的话题的分享，也希望能够帮到高敏感的你获得人生的幸福。我是青音，我们下期节目再见。